普天之下，斧子九尺钢戟，伦常规矩天理。哪个说了才算，哪个放任不管。你瞧那鼠辈到家人亲，他怎么就落得个子王赴汤死不寒。世人都爱拼厉害，偏偏破门敲不开。神风奇术比日月，三味妙法张三海。要想接那黄毛鼠精，必须要得幸福口令。一个不够凑一双，那孙乱父母不死也得伤。